是所有的打呼都会让人窒息，空气只要经过狭窄的呼吸道，产生的高频噪音就会打呼，阻塞到严重的程度，可能会导致你大量的缺氧，影响到你的大脑、心脏，甚至你很多慢性疾病都可能会有严重的风险。这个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。同时，你可能还会有白天嗜睡、上班注意力不集中、开车会常常度呼想睡觉，这些就是它更高的危险性。但有些人呢，只是鼻塞啊、感冒啊，或者肥胖，或者他天生悬雍垂啊、软腭过长，不是所有的打呼都代表睡眠呼吸中止症。想知道你是属于哪一种吗？快点来找我预约。